只有这2种食材，这就是流传1000年的桔梗汤。桔梗3克，桔梗去痰利咽，宣肺。甘草6克，甘草祛痰止咳，清热解毒。将食材洗净，放入养生壶，加水煮25分钟。也可以直接放在保温杯里，用开水焖泡15分钟，当茶饮。现代药理研究认为，桔梗有明确的抗炎镇痛作用。甘草有效物质可以对发炎的咽部黏膜进行覆盖，缓和炎症和刺激。所以嗓子上火、红肿疼痛、干痒不已，可以试试这个桔梗汤。